首告别，感谢你的出现，让我期待永远，就闭上双眼，为最好的我们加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FBOYS。TFBOYS 今年五岁了，感谢大家这些年的陪伴支持。我们的新歌《最好的那年》马上就要发布了，等你们在五周年演唱会现场和我们一起唱。